六十五岁的陈姓妇人原本好端端的骑在机车道上，但她却突然向快车道偏了一下，没想到下一秒就被后方的医院小巴擦撞，妇人连人带车摔倒在地，小巴瞬间将她碾过，车身震了好大一下。骑得好好的，怎么会突然向左偏移？原来当时有一辆小货车违规停在路边卸货，陈姓妇人疑似为了闪避货车，才会跟医院小巴擦撞，头部遭碾，伤重不治。主要原因来说，应该是那个小巴士哈，它行驶道路的时候占用两个车道，那另外道路右侧呢，有一个违规停车的货车啦，它是间接的噪音这样子。这起车祸就发生在台中北屯区，六十五岁的陈姓妇人刚结束医院志工的工作，准备返家，没想到会在离家只剩不到三分钟的路上意外死亡，家人伤心欲绝。妈妈这么的手法，就在中间也没有骑过快，也没有骑过慢。后面还有两三辆摩托车，偏偏你就撞到我妈妈，我会觉得说，对于亲人来说，真的没有办法接受。虽然警方表示停在路边的小货车只是造成车祸的间接原因，但因为贪图一时方便违规停车酿成意外，害了一条宝贵性命。记者陈广瑞、詹景成台中采访报道。